家人们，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啊是美维凯悦。那么现在利用我们游客要下船去游览的时间，带大家参观一下美维凯悦的公共区域啊，到底有哪些配置呢？来，我们首先看到我们现在所在的这个地方，它叫做游轮的中厅。那么美维凯悦呢是做的一个上下共2层的一个设计，非常的有海洋的感觉。那么这艘游轮呢，足足有17000吨。上下呢是共有6层，我们现在位于的地方是它的第2层。那么中厅呢，主要是我们的前厅区域。大家可以看到，你看我们的游客现在正在等待着我们的导游来接他们怎么样上岸去游玩。每一个景点我们会安排3到4个小时。那么每一个团，你看，根据我们的团队名，根据我们的房间号。那么船上有船上的导游，岸上有岸上的导游，所以说每天您是需要有3到4个小时1次或者2次下岸游玩的。那么还有半天呢是在我们的游轮上进行各种活动。那么你可以看到这边呢有我们的按摩椅啊，你也可以怎么样来付费使用。然后再往这边走，哇，好多的外国友人了！你好，你好，外国朋友们呢都非常喜欢我们的这些中国特色啊。来，我们看一下有哪些中国特色啊？这个是我们大师自己手工绘制的鼻烟壶啊，非常的精美。来，我们看一下这边还有这么多的小物件、小物品，那么我们的贵宾都可以来挑选。好了，再往这边走，可以看一下，哎，这个小衣服啊也很有特色。好，这边呢有很多的特产。或者说一些生活用品，那么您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对吧，来挑选一些都是可以的啊，都是可以的。好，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区域，那么在对面呢是我们的一个休闲区域啊，你可以看到啊，我们的游客呢平时可以坐在这里喝喝茶，享受一下下午时光，弹一首钢琴也是非常不错的。那么再往这边走，这个区域呢就是我们整个暑期小朋友会比较喜欢的一个区域，儿童乐园，那一边玩耍一边看到江景，开船的时候特别的舒服。好，那么这边呢是我们的餐厅，我们平时的1日3餐就这样在这里用餐。好的，那我们走下楼梯来到1楼，就带大家去看一看我们的健身房。那么在船上的时候呢，您就可以自己过来怎么样健身，那么也可以去看一场喜欢的电影。那我们的电影院呢，一般会播放2场，你看，像今天是8点半1场，还有晚上8点半1场，这边请。当然呢，你也可以来我们的行政酒廊，下午也好啊，中午也好，晚上也好，来吃吃我们的水果。你看品种还挺多的啊，这边还有我们的火龙果，还有橘子，还有梨子，然后这边还有香蕉，还有我们的曲奇饼干。当然呢，可以自己再拿一点甜点啊。来，我们看一下我们美维凯悦的甜点，不仅仅是品量多，你看颜色搭配也是特别的好，而且是我们5星级的大厨在游轮上自己制作的啊。那么玲玲呢也不敢吃太多，我们就拿一个紫色的吧。哎呀，你看美维的服务就是这么的贴心，麻烦小哥哥啦，等一下就可以享受啦。好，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应该怎么样？再拿一本书啊，好，选这一本吧。你看今天的这个下午时光咋样？吃着水果，然后看上一本书，然后再欣赏着我们如诗如画的三峡风光。来，我们的镜头出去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时候来我们的三峡9月份，美的是如梦如幻。那么金山银山不如祖国的大好河山。那么到了我们的美维凯悦，咖啡是一定要喝的。一杯咖啡磨30年，30年磨一杯咖啡，说的就是美维凯悦所有的咖啡都是现磨的。那么当然不喜欢喝咖啡的，还可以选择我们的红茶，然后这边呢还有我们的果汁儿，也有柠檬水，选择还是非常多样性的。哎呀，说到甲板，这个天气就没谁了。来，这样呢，通过宁宁的视角，我们看一下这么美丽的长江三峡，你准备什么时候来？你看，站在这样的一个甲板，360度的风光，那么特别是站在我们船头的位置，有没有一种君临天下，蓝天白云，青山绿水，尽收眼底啊？当然了，你也可以在这里像宁宁这样来掌舵，感受一下船长的视角。那么在过峡谷的时候，宁宁在3楼开船，我们真正的船长在几楼？在4楼开船。那么这里是我们美维凯悦的行政酒廊。那么5楼的多功能区域啊，是玲玲呢比较喜欢的一个区域，大家觉得怎么样？这个区域，您坐在这里，对吧？点上一杯咖啡，喝着一杯小酒啊，是逍遥又自在。或者在这里3、5好友交谈一下，看着窗外的美景，也是非常非常惬意的。那么这个区域呢，你看可以在这里交谈，也可以在这里欣赏船长欢迎酒会、员工文艺表演。那么这个呢，也是我们的游客非常喜欢的一个区域，因为在这边有我们的酒吧吧台。你想要的什么 red wine, white wine and some cocktail or beer 啊，都可以满足你的所有需求。这
这个秘密基地呢，也是宁宁非常喜欢的一个空间。那么这里呢是可以直接通向我们6楼的，来给大家看一下，这里有小惊喜啊。那么这里呢是一个人造沙滩的感觉，小朋友每次都喜欢在这里来拍照打卡，而且我们的美女也是哦。来，跟着我上6楼吧。这里就是我们的大甲板啦，你看我们的游客都可以躺在这的沙滩椅上，看着我们的天空，感受着自然呼吸着三峡的清新空气，是不是非常的惬意呢？那么我们的公共区域大部分呢就参观完了，还有没有参观到的房间，还有没有参观到的餐厅，下期视频再告诉你哦。那么这样子的一个美维凯悦，在我们的9月份一直到我们的11月份都会有宁宁的粉丝班次，那么一张船票呢是有包含餐食住宿，还有我们的上岸精品景点，以及在游轮上的各项娱乐设施的使用。家人们怎么样？什么时候来三峡玩一趟呢？关注我，我是黄玲，宁宁带你游三峡。